你们知道苹果更换原装屏幕需要多少费用吗？并且具体流程是怎样子的呢？朋友们好，今天给大家演示 iPhone 13 Pro 更换官方原屏的全过程。可以观察到屏幕右上角出现白耳朵，屏幕坏了。我们按照粉丝要求给他更换一个官方原装屏幕。注意这里，屏幕上的听筒网已经不在了。粉丝的手机之前拆修过的，气密肯定过不了，所以我们今天就先跳过检测维修前气密性这一步，给手机连上 WiFi， 先来跑一遍维修前诊断，目的是检测手机有没有其他问题。跑完诊断后，我们将手机关机，检查一下静电手环，功能正常。下面进入维修，打下尾插螺丝，将手机放入专用的拆屏夹具中固定好，推入热拆屏仪器中，开始加热。温度达到后，等待2分钟，是为了让手机边框受热更均匀，更好拆屏。加热完成，放入吸盘，慢慢转动旋钮抬起屏幕，用拆机卡片辅助轻轻划开边框，取出手机。我们打开屏幕来看一下内部机舱。粉丝的手机屏幕之前接过线，支架也更换过。将手机放入拆机托盘中，将屏幕固定好，继续进行拆机。先给人脸组件贴上保护贴纸，打下挡板上的所有螺丝。取下屏幕挡板，取下电池挡板，断开电池排线、屏幕排线和听筒排线，取下屏幕。我们再来仔细观察一下这个屏幕，屏幕这里接过线，已经维修过了，支架也重新压过，压过支架的屏幕都容易开裂，所以粉丝这回决定直接更换一个官方原屏。这回我们必须帮他维修到位，避免后续使用再出现问题。现在来清理机壳里残留的防水胶，一定要清理干净。后面会给手机贴一张全新的原厂防水胶，来保证气密。用棉签将角落凹槽都清理到位，看看经过我们的维修，手机能不能恢复气密。清理完成了，给大家看看清理一个机壳到底要用多少根棉签。测试一下机舱，来看看用掉10几根棉签清理后的效果。接下来给手机贴上一张全新的原厂防水胶，盖上保护盖板，将手机放入防水胶按压工具，进行第一遍防水胶保压，按压完成。撕掉防水胶保护膜，拿出一个粉丝要求的全新官方原装屏幕。官方原屏里面会配送一套新螺丝，专门用来安装挡板的。屏幕上直接带感应排线，扣上屏幕排线、听筒排线，最后扣上电池排线。现在使用这套新螺丝来安装挡板，将屏幕挡板和电池挡板安装归位，一一固定上新螺丝，最后依次打到适合的扭矩。安装完成后，新螺丝是没有剩余的。撕掉人脸组件的保护贴纸，过一道气吹清灰。确认安装没有问题以后，我们撕掉剩余的防水胶保护膜。合上屏幕，将手机放入防水胶按压工具，进行防水胶第2次保压，最大程度恢复手机的防水防尘效果。按压完成，我们给手机打上尾插螺丝，装机结束，取出卡托。现在来检测一下维修后的气密性，打压完成，保压，气密通过。维修后手机成功恢复原厂级别的防水防尘性能。现在来跑维修后诊断。苹果更换官方原装屏幕，维修后需要跑2遍诊断。第1遍跑完，现在来跑第2遍，完成屏幕校准。2遍诊断都跑完，装回卡托。我们来开机测试一下，可以成功进入系统，输入密码，打开设置，通用关于本机。换完原装屏幕后显示正品部件，原彩功能也是正常的。再来测试一下手机的其他功能。都没有问题。我们撕掉原屏的保护膜，给粉丝的手机送一张新的钢化膜贴回。因为新换的屏幕听筒网是全新的，所以不用再做清理了。接下来我们给粉丝的手机清理一下扬声器网和尾插口，来看一下清理完的效果。再来清理一下静音键，将边框都擦拭干净。这台13 Pro 更换官方原装屏幕已经全部完成。将换下来的旧屏幕打包好，需要发还给官方。
你们关心的收费问题。